请问打工换宿要安怎用台语来讲咧？我的是做工拄食困，是因为你咱啊去遐工做工，要麻烦你若花一只做工，我吼食的吼，甲困的吼，拢爱甲赌，因为咱去食嘛爱钱嘛，咱困嘛是爱钱，互我赌好无？用工来赌的。哦，阿雄，我这边的答案叫做线工换大。线工换大。就是因为这个工吼，你咧这个譬如讲，伊是饭店啦，伊内底工有足侪款的，有可能爱洗碗池，有可能爱扫便所，有可能爱换面床单、被单，所以无共款的工拢一时时就是线工。哦，你做线工的。嘿，我来换大，来遮大，迄个钱吼，我用我这工来甲你换。答案是阿雄的线工换大，若线工才是咧讲所谓做临时工安尼。所以重点就是是不是要把打工先翻出来？因为做工可能无法度把这个临时工表达出来，因为固定头路也是讲就是一个较食月仔的，迄嘛是做工所以若要重点就是要把这个打工要安怎翻这个问题以上。